好邪恶呀！我们今天呢，还是接着昨天的啊，来看一下这个声音和这个图画啊，这个画面看不看得清楚啊？这个画面我调大一点吧。一调偏过来就比较，看一下按一下居中吧。啊，那就这样吧。我们接着昨天的讲呢，昨天说这个关于维修这个无信号的一个问题啊，我们简单回顾一下没信号怎么维修。没信号呢，我们首先是考虑这几个嘛，啊，昨天讲过。首先看有没有基带，基带如果 OK 就是看读不读卡，卡电路也 OK 的话，也正常的话，那我们就是查它的接收通道啊，所有跟接收有关的通道。那么接收通道没有问题的情况下，我们再谈发射，是不是发射引起的没信号？那我们就抓住这四个大方向的话，那么你修这个射频部分一般不会有太大问题啊。好，我们昨天在前面说了有哪几项呢？就说了这几项了。我们前面说了这个基带读卡，那么今天针对于这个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接收通道、发射通道，我们所谓的没信号，大家还要注意一个问题，这个所谓的没信号是2G 打电话是吧？就是我们打电话没信号嘛。那关于上网的没信号，可不可以像我们今天讲的这么修呢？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思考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说要这个没信号，我们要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的一个概念。那我们这是指的是打电话，是吧？打电话，好，打电话呢，我们就是找2G 嘛，是不是啊？2G 通道嘛，好。那我们接着昨天的说，
好，我们快进一下。关于接收和发射问题，我们昨天说过，这个接收和发射，还让大家思考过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样判断一部手机有没有接收，是吧？插卡啊，这是后面有个图。如果说一部手机啊，我们找到它的设置，里面有个运营商，当然这里如果有显示中国移动、中国联通，这台手机肯定是正常的一部手机啊。那我们所谓的这是什么呢？运营商打开有个网络选择，我们改为它本身是默认是自动嘛，我们把网络选择的自动改为手动，其实就是取消自动。那么我们会等一个时间，3分钟以内吧，最慢，一般是1分钟左右。那么能出现中国移动、中国联通，这说明这台机是有接收嘛？这是我们实际维修的时候会修到没信号的时候，你要做的一件事情。这是看有没有接收。那如果说接收有了呢？当然接收没有，比如说接收没有的一个衡量就是这里不出现中国移动和中国联通，我们插卡啊，前面有说要插卡。那如果我们插卡之后呢，按照这个步骤去做了，这里始终不显示中国移动和中国联通，这叫没接收；显示中国移动和中国联通叫有接收，是吧？当然呢，没接收是没有信号的，无论是你是没接收还是没发射，都会没信号，是吧？没接收会没信号，对，手机没信号。那么没发射也会没信号，这是单一故障问题，就是接收通道或发射通道，不管是任意一个通道出现问题，它都会造成没有信号。那没接收我们就要先修接收啊，那我们实际维修的就是先接收嘛，先注重接收，再发射。接收没有问题的再考虑发射。就是一部手机，我们说接收 OK 啊，但是它没有信号啊，它没有信号那怎么办？那它就它的发射通道有问题，就是它的发射通道有问题，这就是接收发射的区分。先接收后发射，一定要注意这个最基本的概念啊。好，也就是一部手机接收没有问题，就是这里接收没有问题，它还是没信号，那肯定是发射问题啊，这个不再啰嗦了。这就是接收发射的。那接下来我们所谓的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到底该怎么修？这也是一个最关键的问题嘛。点到哪去了？好，那我们没接收和没发射怎么修呢？这个时候我就要拿开一个 PCB 了，苹果6的 PCB 图啊，苹果6的 PCB 图可能大家没跑过，那我可能会以框架图给你讲。PCB 图呢，就是你要以 PCB 会跑 PCB 图，它是在原理图的基础上嘛，让大家见识一下啊。那我以 PCB 图给大家来讲关于怎么飞假天线。首先呢，你要搞清楚在 PCB 图上，那么这个接收和发射它的一个通道。我们飞假天线是一个什么概念？这个 PCB 的先会要跑图 ，PCB 相当于一个实物一样，是吧？在实际维修的时候啊，那大家要以原理图去跑一遍 PCB 就可以了。现在呢，我是直接以 PCB 给大家跑一遍接收和发射2G 的。
2G 的接收和发射。电脑反应慢了，该重装系统了。一个 PCB 打开要这么磨叽是吧？这个 PCB 呢，我们从射频部分的天线，这是天线。我们先选择右键，选择网络。那 PCB 看到没有？哪里黄亮起来了？这黄色亮起来。天线注入的信号，我们先跑接收到一个电感，通过一个电感之后，再到对面的天线开关，天线开关到天线开关的第5角，你可以以原理图跑一下，你就明白了嘛。好，第5角进去接收，我们说2G 的接收是8角接收找谁呢？18角。为什么找18角 ？B8 嘛，8频段的接收嘛 ，GSM 900嘛。那这个 GSM 900去哪了呢？大家看到没有？这里亮了，是不是？右上方这里到这里亮了，这里亮就到这里来了。再通过一个电感到电感的另一端，到哪里去呢？到一个低频段功放，我们原理图上嘛，低频段功放的14角，14角是吧？14角进来了，14角进了这个接收，经过内部滤波之后，这叫 U-LB-PAD 低频段功放嘛。14角进，10角出去 ，B8 接收 X 嘛。这个接收 GSM 900的接收继续要走去哪呢？经过低频段功放之后，要来到对面，在主射频 IC WTR1625下方有一个电容，通过电容的耦合之后到另一端，到这一端之后再到电感的这一端，经过电感串联，一个电感就选频之后到我们主射频 IC 的102角，102角叫 B8 PRX 连续性接收输入。好，这就 GSM 900的接收通道，是不是有点晕的？好，这是 PCB 的一个跑图。PCB 的跑图其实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简单，它来源于谁呀？来源于我们的图纸嘛，来源于我们的图纸来源于我们的图纸。OK， 这是接收通道的一个跑图。那发射呢？发射我们就从主射频 IC 开始跑，大概是152还是153角？145在这里，153在这里，153。为什么呢？为什么我从主射频 IC 开始跑呢？我们说发射的时候，那么主射频 IC 把来自于基带方向的信号进行频谱搬移上变频之后，那我们既然打电话，我们 GSM 900我们找谁的代号？只找 LB 2G， 看到没有 ？LB 是低频段，2G 的低频段就是 GSM 900。T 叉发射输出。这一个是一个高频信号，153角出去到哪了呢？哪里亮了到哪里？到对面，到板的对面，到这里来了，到 C4101-F 这个电容，经过电容的另一端去到了功放。那发射嘛，发射从射频 IC 就是串联了一个电容，叫 C4101-F， 串联了一个电容之后，到一个 U-2G-PRF。就是2G 功率放大器的第6角进来，经过内部放大之后，7角出去，50 LB 2G PAOUT 放大后输出，大家说功放放大后输出最终要到哪？天线开关。好，我们看它到哪了呢？到了对面这个电感4101-F。跑到这里之后，它穿过电感之后，就要到天线开关的第14角。
看到没有？天线开关第14角。哎，这是发射啊，发射啊 ，LB 2G 到天线开关嘛，啊，那天线开关第14角，经过内部切换之后，还是从第5角再出去天线端嘛，第5角是接天线端嘛，收发都共有码的，这里经天线开关之后，要最终馈送到天线上去啊，馈送到天线上去，经过一个电感的另一端，再到对面的天线座 ，OK， 大家看一下，这就是一个实物上，哎，我们以 PCB 来跑的，就是一个接收2G 的接收和发射通道，我们用 PCB 跑了一遍。大家只要记住这个2G 的接收走哪个通道，发射走哪个通道，那我们实际维修的时候跑图是非常简单的，只需要知道代号就可以狂跑啊。好 ，OK， 这是给大家跑了一下接收和发射问题。那么实际修起来的时候，我们说怎么修呢？我们说采取非假天线，我们修没接收的时候怎么考虑？还有信号的接收通道。这里呢，就是给大家来说一个一级一级的排除方法。比如，现在我们在考虑的是什么啊？我们现在要注意考虑这个问题，就是我们现在要维修的是一部手机没有接收，没有接收，那我该考虑谁啊？这个问题来了，我们这个通道里面啊，它牵涉到天线开关。有天线开关，有低频段功放，有主射频 IC。我们主要是针对这3个部件进行排除，来维修接收通道的故障。那我们怎么排除？好，我们来看 PCB。好 ，OK， 注意听了啊。那在实际维修的时候，我们说了，我们可以把它打到哪去？打到我们的框架上去。这个大家可能还好记一点。我们框架这里是吧？这里我在这里说一遍之后，再在 PCB 上给大家跑一遍，大家就比较容易接受了。好。在实际维修的时候啊，我就让大家明白一个原理。大家下去之后自己看一下，具体在哪个元器件来飞线。可以，我们首先要知道这个接收，我们要考虑的第一是 RX 啊，是吧？我们现在考虑的是接收通道出问题了，故障没有接收，没有接收我们怎么排除？首先我们在2G 通道的射频 IC 的输入端。GSM 900嘛，比如我要在这里啊接收进去的一端找到B8，对不对 ？B8 的接收在这里飞一根假天线，假天线的飞法是什么意思？一端焊在这里，找到外围的小元器件，一端选空，5到10厘米的一个铜线起包线就可以。找主射频 IC， 我们 GSM 900进去的点外围的元器件，找到外围，也就是说，从低频段功放到主射频 IC 之间肯定有小元器件，我们就在小元器件上一端焊一根铜线，铜线另一端选空，选空之后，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说我们插卡，这个时候如果说手机接收来了，如果接收正常了，听好，是接收正常了，这个时候我们能证明什么？能证明它是 OK 的，它也是 OK 的，对不对？那有可能故障会出现在这个方向，是不是啊？哎，有可能故障会出现左边了，这个大家应该好明白吧？这就是一个快速判断方法，快速判断方法嘛，就是在我们低频段功放 LBPAD
和我们主射频 IC 之间非 GSM900 的接收。如果我们飞一根线，信号接收有了，这证明主射频 IC 后级就是和基带是没有问题的，是没有问题的。好，我们只需要飞2次线时制。那么再飞一次线呢？如果说我在这里飞，那大家该说了，那在这里会不会飞到没信号呢？如果我们在刚才这个位置，我们说在这个位置啊，在这个位置，在哪个位置？我们在这个位置飞，自己找实物啊，低频段功放 GSM900，低频段功放出来到主射频 IC 中间的小圆器件，是吧？那我们在这个位置如果飞到一根假天线，还是没接收，还是没接收，大家说你还用考虑是他们的问题吗？你就不用考虑这道问题，也不用考虑这道问题。如果我们在这里听好啊，我们在这里飞一根假天线，仍旧没接收，这就说明它出问题了。它出问题了，射频 IC 肯定有问题。那么无需去考虑外围啊，你说是不是功放坏了，是不是天线开关坏了？不用考虑，我们在这里飞一根假天线，就是等于是不要低频段功放，不要天线开关了。这个电磁波直接从这里变电信号，给到我们主射频 IC 内部，我们可以得到应该有的接收。这个飞假天线要注意一个问题，注意啊，飞假天线呢，一个是气包线工具是吧？气包线5到10厘米就行了，不用太长，5到10厘米，就是一端焊在我们这里，一端悬空嘛。一端要悬空，一端要焊接在我们要飞线的位置。好，听清楚了。我们说2种情况，一是我们在这里飞假天线，听好啊，我们再来一遍，最后一遍，你听明白了，下面就更简单。那我在这里在低频段功放，的和主射频 IC 的两者之间飞接收嘛，我们考虑的是接收啊。我在这里飞一根假，一端焊在外围的小圆器上，一端悬空。这个时候如果说信号 OK 了，信号来了，听清楚，如果说这个时候接收来了，就是我们看得到的中国移动和中国联通等4道道了，这叫接收来了。接收来了，我们能证明它是 OK 的，对不对？它是没有问题吗？那这个故障就出现在左边了，这些远器件和电路嘛，是不是啊？那么这是一种现象，接收来了。那我们还会遇到一种状况，我们在这里飞到一根假天线，飞到一根假天线，多简单啊！射频对我们来讲就是这么如此简单，是吧？那如果我在这里飞一根假天线，接收还是没有，我们就不考虑这了，也不考虑这了。那么这个就是它 NG 谁啊？主射频 IC 电路肯定有问题，或者主射频 IC 芯片有问题。主射频 IC 的供电有没有问题啊？接收供电有没有问题啊？接收供电没有问题，直接更换芯片嘛，是不是啊？好，这是这种啊，我们看现在大家的反应到底听没听得懂啊？可以直连啊，直连的话，只是我们判断故障的一个概念啊。好 ，OK， 我们接着说，那这是在这里飞一根线的一个概念。那如果说我们在这里飞一根线，飞一根假天线，在天线开关和低频段功放中间飞一根假天线，是吧？飞一根假天线出去，这个时候如果说信号正常，接收来了，
听清楚，是在这里飞，在天线开关和低频段功放中间找到远期件外围的小远期件。哎，如果我们飞了假天线之后，哦，接收来了，能搜到中国移动和中国联通，这能证明什么啊？这同样证明我们右边是 OK 的 ，OK 用绿色，右边这些都没有问题。这个故障可能出现在左手方，是不是啊？导致没接收到故障就出现在天线开关或者是天线，绝对功放低频段功放和我们的主射频 IC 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就100%的去确定的啊，就是在这里可以跟假天线接收来了，那我们可以主要来判断出哦，低频段功放没有问题啊，主射频 IC 也没有问题，问题有可能出现在天线开关以及我们红色箭头指的这里，听清楚啊，我说的是在这里飞跟假天线信号来了，信号正常了，就是接收来了。好，这是一种情况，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呢？这是我们说退位的，最多就是飞到这种，飞到这里是吧？在实际维修的时候啊，我们一般也就飞两次就 OK 了。接收通道就是在天线开关和低频段功放飞一次，这里飞一次，在低频段功放和主射频 RC 之间，这里再飞一次，就足以可以判断故障到底定位故障是发生在左还是右，就 OK 了。那我们飞跟线要多久呢？分分钟、3分钟不用，2分钟都不用啊，2分钟都不用。好，这个我不再说了，这是接收通道。那如果说接收没有问题，一部手机接收没有问题，我们判断发射是一样的原理。只要大家知道发射通道是在哪里啊。好，那我们再看关于发射通道，那怎么排除？发射通道，那我们首先要知道发射通道在哪？2G 嘛，打电话没信号，主要是2G 嘛，是吧？哎，它经过谁坏了，最有可能导致我们信号的瘫痪，对不对？啊，这才是一个真道理嘛，是吧？那同样是一个问题，我一般的维修的一个方式是什么？我现在比如说发射这部手机接收 OK 了啊，现在我们说接收 OK 一部手机，但是没信号，这个时候我们考虑的是谁？是这个发射通道。那发射通道我们该从哪里飞线呢？好，那我会首先在2G 功放和主射频 RC 之间飞一次。这里飞一次，这里飞一次线，飞一次假天线啊！我说在它两者之间搞清楚啊，两者之间飞一根线，找到小远期件飞一根线。我用箭头只是告诉你啊。那如果我飞一次线，这个时候，哎，有信号了，手机信号正常了，这说明谁呀？它是 OK 的，这说明射频收发器是 OK 的。那故障可能出现在2G 功放或者是天线开关和天线端，对不对？这时候我们说是在哪呀？在2G 功放，在2G 功放。我们说在2G 功放和这个主射频 RC 中间飞一根假天线，如果说信号来了，这证明它是 OK 的。那你的故障可能出现在，这是可能不是绝对，因为这里还有2个远期件是吧？2G 功放可能有问题，或者是天线开关有问题。好，这是在这里飞一次线，那我们也可以在这里飞一次线。那我在2G 功放和天线开关之间飞一个发射的假天线。如果这个时候信号来了，就是手机信号正常来了，我们说故障就可能发生在天线开关和天线部分，非常简单嘛。那你说怎么解决啊？如果我们在我们写的第2次飞线是在这里飞，哎，
信号来了，这个时候我们不用考虑两级功放，肯定没问题，主射频 RC 也没有问题。那我们考虑谁？天线开关更换。当然你要先查天线开关的条件，什么条件？供电、控制，它的控制受基带 CPU 控制啊，是不是啊？这一定要注意啊。好，这就是我们非假天线修没信号的一个最为终极必杀，是吧？实质上信号对我们来讲已经变得如此简单了啊，如此简单了，没有那么复杂。但是你要搞清楚，必须要掌握哪些知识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懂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懂？自己拿着实物去找在哪里非假天线啊？基带 CPU 的问题，我们是在第一步考虑基带的时候先考虑的。我们现在讲这个是什么意思啊？默认基带没有问题了，也认卡了，我们才谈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明白了吧？那基带 CPU 问题，我们在基带上就去找就行了。好，这是关于怎么判断接收和发射。那3G 和4G 的判断呢，同样可以采用非假天线。好，一定要记着，这就是我们讲维修无信号非假天线的一个必杀，肯定必杀。大家搞清楚，我们非假天线之前，基带肯定是 OK 的，我们才做啊，基带也 OK， 也能认卡，那我们才考虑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嘛。这就是我为什么这里我们刚才在考虑基带没有问题，我们才考虑读卡，读卡也没有问题，就找先接收后发射，接收发射怎么干？我们要考虑的就是还有射频 RC 供电啊、功放 RC 供电，它们引起的什么故障都要考虑进去，是吧？这个我就不再多说了。2G 有2G 的通道，2G 仔细看我们前面讲的射频的工作原理。2G 打电话走哪个通道？然后我们的打电话的接收走哪里？发射走哪里？你们听了好几期了，现在一定要会总结。打电话走哪里通道？频段走哪里？然后上网走哪里呀？已经给你们总结了嘛，在射频电路的工作原理那里，大家仔细看一下啊。3G 4G 我已经说过了，我只带大家总结一下而已啊。3G 4G 的问题其实不是已经说过了吗？你们没有仔细去记啊，这里。再看一下，我们再总结一下总结一下我们修没信号以及频段问题频段问题。看到没有？这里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哦，仔细去体会这里面的话这里呢就给大家记清楚这里再给你写一遍你说打电话移动联通是什么？我们就找 GSM 900，GSM 900兼容的接收兼容的谁啊？接收兼容的不是 B8 吗？你现在还听不明白的话，那我就没办法了哦。这是打电话，发射有自己的单独通道，是不是发射有自己的单独通道。电信有 BC0，电信的频段打电话走的谁？BC0和 B20、B26都可以走，上网也可以，打电话也可以。那上网呢？
移动的3G 上网是什么 ？B3439，看到没有啊？现在已经告诉你实质的东西了，3G 主要走3G，也可以走4G。那移动的4G 走什么啊？B3840最常用。32频段、40频段，这是上网的。你只要搞清楚频段走哪里，这不就是必杀吗？联通、电信呢？3G，你说4G 呢？B7可以走4G 啊。那除了 B7还其他能不能走啊？13也可以走4G 啊。这就是这几家运营商，我已经给你清楚的到位的哪个频段了，大家下去自己仔细考虑一下。还有这个要走 B5，有时候要走 B5。电信苹果5上它是走 B5，苹果6代以上走 B20、B26啊。那 GSM 900是常用的电话频段，GSM 1800就只有几个大城市才有，目前也就4个大城市啊。那些你不用考虑，你把 GSM 900修好，到哪都可以，它可以打电话就 OK 了啊。好，这是关于这个美信号的维修。美信号的维修呢，总结起来啊，也就是无非什么呢？无非我们的一个啊，主要是围绕着这几个部分嘛，一定要搞清楚基带怎么修，不读卡了怎么修，先基带后读卡，读卡基带都没有问题之后，再考虑接收通道，接收通道没有问题，但是还是没信号，就考虑发射。那么关于接收通道和发射通道才是最让人头痛的一个问题，很多人都修不了。那对于我们来说呢，知道这个原理，知道它真正的原理之后，必须要会去杀掉它啊。对我们来讲，应该说是个小 case 小问题。还有一个就是关于星井009的一个问题啊，星井009呢，这个可能之前林老师讲的非常详细，有在更新课和免费课上，关于讲到一个星井009不出串号，关于本机内有串，星井009无串的一个概念啊，这是在基带部分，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我们啊。我们学校所讲的这些啊，都是大家一定要去自己去注意去看的，去多去找我们学校里留下来的资料，肯定是有价值的啊，肯定有价值的。好，在讲基带的时候呢，我们是太快了，哎呀，好，这个呢就是靠经验的一个概念了啊，这个林老师有详细的去讲过。就是在苹果6开始呢，它采用的一个是 RFFE 总线啊，这个总线就会引起这个奇葩故障，也是一个通病啊。开始加入的一个 RFFE 接口，就是总线接口。这个总线只有2根线，这个总线呢，那它会造成什么故障呢？就是大家都修到过，可能很多人看星井009，就是我们手机调入星井009，这在讲基带的时候有说过啊。我们手机在拨号界面输入星井009必须要有串号，这样基带才叫 OK， 基带才叫真正的 OK。那么有一种故障叫星井009没有串号，关于本机内有串号显示，这种造成的无服务。这种无服务呢，那我们该考虑谁呢？其实就考虑基带 CPU 的 IFF1 和 IFF2 总线上面的元件，大家看一下有多少啊？太多了。
实际维修的时候，就惯发病比较高的啊，我是打这给大家说一下，比如说 U5411-F 缓冲器，还有一个功放供电转换芯片啊，这个缓冲器啊说错了啊，U-buffer 缓冲器，U5411-F 天线的一个跳线控制，U5411-F 天线控制，这个 U-buffer 是缓冲器嘛？这两个是惯发病，是比较多的故障出现。其次就是功放供电芯片，还有一些净水机啊，这要多修。还有净水机呢，有一些功放出现了腐蚀、虚假焊了。那么它有一个什么概念呢？这个 RFIV 总线，它想要让你基带部分正常工作，它必须要检测到总线上所挂的这些元器件。比如说 RFIV 总线，它上面挂的有两极功放，这些各个功放和功放供电芯片。这个总线上的任意一个功放，比如说出现了腐蚀，它检测不到，它检测不到，那么它就基带就会出现星井069没有串号。关于本机内是有串号的啊，这是比较另类的一个奇葩的一个故障，也是一个维修会遇到比较多的，无非是断线。因为关于像这个，对，断一根线或断两根线。这是今天讲的这个关于这个无信号的一个问题啊，无信号的一个问题，就是无信号无非呢，我们就是考虑这几个方面。下去的时候仔细去跑图，看能不能通过图，能够在原理图中和实物上一定要找到我所说的这些接收通道里面都在哪，发射通道都在哪，以及非假天线飞在哪个位置，排除了左边还是右边，这就定位故障嘛，定位故障。好，我们今天呢就讲这么多啊，我们今天这个无信号，我们后面的课呢，这个课程表我搜一下。我们是按课程表走啊，课程表走呢，我们接下来讲就讲 WiFi 电路了我们明天讲就讲 WiFi 就一些小电路，小电路讲完就是音频然后包括这些蓝屏、白屏、红屏重启还有国产的图纸我们就也要了解，还有一个各种刷机报错以及看电流维修我们还有几节课1、2、3、4、5、6、7、8、9、10，正好还有一半好，我们今天呢就讲这么多，在下去之后呢，仔细去对照，去看一下图，能不能跑出来我所说的接收通道在哪，发射通道在哪在哪里飞线这个必须要会跑出来